基隆这一次呢，吹出了14级的强阵风，在八斗街的一栋3层楼住家，就因为经不起强风的吹袭，半栋都塌陷了，铁皮跟水泥墙全部碎屑掉满地。幸好人在屋里头的60岁男子没有受伤。那么据统计，基隆呢一个晚上就有54件灾情，还有7人受伤。但是大家长、市长在哪里呢？现在才准备要从蒙古搭机回台。 铁皮整个被掀起，吹得歪七扭八，散落满地；水泥墙壁掉了一大片，屋子垮了一半，看起来就像废墟。风呼呼的吹，泥沙袭台一度带给基隆最大14级强风。八斗街的这间3层楼住家被狂风一扫，几乎半塌陷。11点，到1点嘛，我1点走，我就惊，我开始直接我家拢无人。 整条街的住户跑光光，不敢待在家里。不过60多岁的男子自己住，想跑也不敢，待在被吹坏的屋子里，等到早上才报警。这拢爆炸厝啦，我在这边哇，都吹倒。哎呀，拢厝下。 截至29号晚间9点，基隆就已经接获灾情54件，7人因台风受伤送医，树倒屋毁，市长去哪儿呢？市长早安。一脸严肃，快步走出机舱。台风渐渐走远，市长你来晚了。我们整个台风的一个准备工作，平常就在准备哈，所以我想，这所有的同仁都没有问题。 怪台风来得太快，强调状况都在掌握当中。只是6月初基隆大淹水，人也在国外，难怪会被骂翻。当然，我个人还是应该留在国内哈。不过由于这一次比较特别一点，那这个是率团出访，不是市政府的一个参访的一个行程哈，所以我在这边也要特别一个澄清。澄清有用吗？民众看到的是第一时间市长没坐镇防灾中心，群龙无首，难道非得等乱了错了才来检讨？记者综合报道。